杜比安装器可以在你的电脑上安装杜比音效，提升在听歌看电影时的音频效果。下载链接在视频下方。下载后解压，解压后得到下面2个文件。打开杜比安装器 1.5 exe， 点击安装驱动，选择第一个和 Dolby Deluxe 3.1.8.14。安装安驱动后，点击激活音频设备，在新出现的窗口选择要激活的音频，注意前边必须带 Active。选择音频后点击 Product Config Tool， 在 Products 下拉框中选择 DTS Apple 3X UWP， 之后点击应用后即可关闭窗口。之后点击安装你所需要的杜比软件，最后重启计算机就可以开始享受杜比音效了。